赞比，看，这是我新剪的发型。你咋剪了这么个头发？这么久没见了，先让我亲一个。只能亲嘴，不能亲别的地方。为啥？我头发这么软，不会扎的。那也不行，怕痒。战哥，弟弟爱你。我还没有做好心理准备呢。兔兔也没有做好心理准备。怎么了，丹比？啊！不可以给波比剪头发。啊？今晚吃炸猪排好不好？波比，不怕，我保护你。战哥，麻辣兔兔怎么样？不要啊！不要吃兔兔好不好？给你们吃猪排好不好？你们三个在想什么？